请问是否可带父母接受三皈依？这个三皈依叫戒缘三皈，不是真的啊，叫戒缘三皈啊。三皈不是别人能代替的啊，别人能代替的我们都不要修了，佛菩萨都代替我们了，他大慈大悲嘛啊。为什么祖师大德常讲啊，这个佛门里面公修功德，婆修婆德，不修不得。又说父子上山，各自努力，谁也代替不了谁，是真的。啊，你去念地藏经，婆罗门女救他的这个母亲，还是真的自己证果了。啊，为什么证果呢？他的母亲跟他做增上缘，帮助他，他母亲有这个福德在升天呢，不是没有原因的啊。母亲不堕地狱，他不会发心念佛，不会那么样勇猛精进啊，他懈怠啊。啊，母亲堕地狱了，看到地狱那么苦，要救母亲，不能不勇猛精进，这勇猛精进呢，自己成就了，所以这是他父母影响他的，哎，他能够证果，这个父母这个影响力，啊，他父母生前是靠这个，啊，他证阿罗汉果。啊，你知道为什么证阿罗汉果？他妈妈帮助他的，啊，所以他妈妈这个帮助逆增上缘，啊，他得升天，这都有个道理在。